急性咳嗽怎么办？急性咳嗽怎么办？如果你以前没有咳嗽的症状，突然因为感冒而引起了咽喉的不适出现了咳嗽的这种症状，我们可以用少商刺血的方法。少商穴这个穴位可以泻经脉当中的淤热，所以对这种咽喉的疼痛对这种咳嗽急性的咳嗽有非常好的这样的缓解的作用。甚至有这样的一种感觉，就是我们刺这个穴位的时候，迅速的刺完或者针刺下去的同时，马上患者的同侧的咽喉就会有清利的感觉。我们先找一找这个穴位。你看，我做一个简单的动作，就是轻轻的压一下它的指甲。我压它的指甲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在指甲埋入到我们皮肤内的这个部位叫做指甲根，这个指甲根的颜色会出现轻微的改变，可以看得到吧？这个指甲根埋入到皮肤之内，大概也就是一个韭菜叶那么宽。我们找到少商穴，怎么找呢？先简单的画出，这是我们刚才说的指甲根的地方，然后我们找到拇指的外侧的这个指甲的边缘，画一条垂线，和刚才我们的指甲根相互夹角的这个位置，这个就是少商穴，我们叫做拇指的指甲根角处。这个穴位平时大家可以用刺血，我今天教给大家的是刺血的方法。如果你自己在家里边不太会或者不敢用刺血的话，可以用另外的一个方法，就是掐的方法。我用我的指甲，拇指的指甲立起来，掐。什么叫掐呀？就是用非常小的受力点去刺激这个穴位。有点疼吧？对，有点疼。掐住这个穴位，坚持30秒钟，然后松开。我们会看到我在这儿给它掐了一个指甲印儿很疼的。掐的这种方法也可以缓解急性的咳嗽，但是不如刺血来得更快。我来演示一下刺血怎么做。一般呢，挤出2到3滴血就可以了。如果你这时候有咽喉肿痛、有咳嗽的症状，你就会感觉你的咽喉部有一种轻松的感觉。中医几千年屡试不爽的止咳消炎妙招，马上教给您。我来演示一下刺血怎么做。我们在家里面需要准备几样东西。第一样东西呢，就是酒精棉球，用于消毒。第二样东西就是采血笔，或者叫刺血笔。这个刺血笔很多朋友家里面都有，用于什么呢？比如说你有血糖的问题，可以用刺血笔在自己的手指上每天刺1滴血来测你的血糖值。那么用这个刺血笔呢是非常安全疼痛感非常小，而且便于操作的。我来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先用酒精棉在你手的拇指的外侧指甲根角处少商穴附近做螺旋状的消毒动作。消完之后，我们准备好第2个棉球，把采血针的针尖对准这个穴位，然后稍稍向下压一下，手不要动，然后按，已经针尖弹射在我的手的皮肤上。这时候你会看到手的局部轻轻的挤压一下，可以看到有一个小的出血点那么我们可以用酒精棉球来擦拭这个出血点，然后同时去挤压。一般呢，挤出2到3滴血就可以了。这时候你就会感觉，如果你这时候有咽喉肿痛、有咳嗽的症状，你就会感觉你的咽喉部有一种轻松的感觉。挤出2、3滴血之后，我们就可以用干净的棉签轻轻地压住这个穴位。
压住几秒钟之后就自然止血了。程凯支招：少商消炎止咳，穴位少商。方法一：用力掐少商穴30秒左右。方法二：少商刺血。步骤一：酒精、棉球、螺旋擦拭消毒少商穴。二：准备干净酒精棉，把装好一次性刺血针的采血笔调到3到4度，对准少商按下。三：轻轻挤出血，挤一次用酒精棉擦一次，挤2到3次即可。四：棉签按住几秒钟止血。这就是刺血少商来治疗急性咳嗽的方法，不知道您学会了没有呢？少商呢是手太阴肺经的井穴，它有泻肺热的作用，它可以治疗这种急性的咳嗽或者是咽喉的疼痛。那么有的朋友会说，哎，你不是说肺主皮毛吗？我们经常看到很多年轻的朋友脸上长满了痤疮，那么痤疮长在皮肤表面，应该也是肺热吧？刺血少商能不能治疗痤疮呢？下一集我来告诉你。